哦，天已经大亮了。几点了？昨天晚上挂了一晚上，没怎么睡好啊。10点了都已经。哦天！哎，越来越能睡，主要是因为昨天晚上没睡好，一直这个在晃来晃去啊。今天无论如何要把这个驻车止损放下来，那整个车的东西都在晃。不过感觉到像是睡在摇篮里一样。看看外边。这家伙也起来了，也睡醒了。哎，现在几点了？哎，12:06了。知道为什么要醒了吗？我说我被刮醒了，信吗？看到这个坠子没有？门口那个，外边这风简直不是一般的大。很后悔没有放驻车止损，这个时候就……但现在已经外边下雨下的出不去了。这都算是小的这个摇摆，刚才哗啦一下就感觉快被吹翻了。啊，有可能是个不眠之夜啊。先睡吧，明早起来再说。米洛，我已经睡了。今天不打算走了。这个地方虽然风特别大，但是我还想是去海边去看一下，早晨有没有这个钓鱼的，顺便把米洛溜一下。我想的是先去海边看看有没有人钓鱼。如果刮风的天气海钓会比较好一点，如果要是这个有人钓鱼的话，我可能考虑今天在这边钓下鱼。跟我想的一样啊，昨天这边坐满人的海堤上面一个人都没有。哇，但是我还是想在这边待一下，可能现在不是钓鱼的时间吧，出来就当遛狗散步了。今天这个风啊，海边没法待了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我刚才去这边转了一圈，下边的浪特别大，这个怎么办呢？难道要让我今天再出发吗？今天再出发就回家了，怎么办？想一下，想一下。今天是我出来的第多少天，我已经忘记了。现在又遇到一个难题，就是这边虽然很好，但是因为天气的原因，我没有待下去，没有理由在这个地方待下去。如果整天在车里的话，会让我感觉很焦躁。所以你看，我现在在拿着手机，我都不知道我自己在看什么，在看地图，在想时间。其实出来玩一个人有的时候吧，会寂寞，会孤独，但是更多的是旅途中的经历带给你的回忆。这些回忆呢，有酸甜苦辣，什么都有。这会成为你人生之后大步向前的一个宝贵的财富。所以呢，我现在就在经历着这些，希望这些经历可以成为我宝贵的回忆。所以
我想着还是要出发吧。它这个风啊，是前后左右刮，我不得已就躲在这个车后边，才能听不到风声啊。刚才去海边逛了一圈，当地的这个人告诉我，晚上等会儿下午的风会更大，要比昨天还要大，所以我考虑着就这样离开这个地方了。因为如果要是比昨天晚上的风还大的，那我今天只能待在车里了。待车里感觉好像是有点不太爽，所以就选择离开这边吧。记住这个点，我还会回来，挺漂亮的。一切准备就绪，风实在是太大了，唯有赶路。只要顺着这条路出去，看一下导航怎么没反应。想想我要从哪边出去，应该是从右边，因为我从右边进来的。因为小区里边太难停车了，所以我把车停在我背后那个停车位上。想在家里边待两天，待一天吧，因为我就突然想起来我的床单被罩要洗了，刚好在家里边把这个全部洗完，因为在外边洗吧，那干洗店它也不一定干净，所以我们在家里洗衣服。回家里边大致查看了一下，水电这些都没问题。现在去车上把这个床单被罩什么的都摘下来，洗床单洗被罩，出来这么长时间了就洗过一次，这个今天要把所有东西都拆下来洗一遍。就是不知道这个上海这天气啊，能不能晾得干。很久都没有去洗床单被罩了，这个这一路上走的都是农村，而且也在这个干洗店里边去洗这个床单被罩啊，也不太科学，所以今天到家了就把这个床单被罩啊统一全部洗了。拆这个东西是有点费事。你有人见过有人这样嘿扛着这一包东西在小区里走吗？十有八九是小偷啊，但是我肯定不是。好，我们把这个窗户都弄起来，开始回去洗衣服。上海多少还是有点热的，刚才又想起一件事情，把米露，我这简直是出门把米露送去洗澡，但是我的车呢又不方便进出总跑，能找到停车位就挺不容易的，所以给之前那个宠物店老板打电话，老板还认识我，还记得我，他过来接米洛，把米洛接过去，给米洛剪个毛洗个澡，我们就在这边做休整吧。今天是把所有的事情都办完了，我回来之前根本没有想到要干这么多事儿。晚餐呢也解决了，肯德基，哎呀，好久没吃炸鸡了，感觉好像在野外待得太久了之后啊，这个是什么？哦，薯条。野外待得太久了之后啊，这个对这种炸鸡类的食品特别想念。没忍住吃了一个。这桶太小了，小全家桶啊。有鸡翅。有原味鸡。今天下午什么都没干，在这洗床单被罩被子，这已经在甩干了，还有七分钟就能收了，我就可以把这坨再丢进去晾好。这不知道上海这天能不能干啊，看着怕潮湿干不了，先晾着吧。
米露刚刚剪完毛，回家了。待着别动，待着坐下。对，把耳朵上的毛彻底给它剪掉，这回剪的短一点。下次省得我还要再给它带着剪毛。来看一眼，待着待着，别动，坐好，坐好。对，对，别动，看看你这个小脸儿，转过来，转过来，哎，转过来。还可以这剪的，身上就留了一点点。因为毕竟我们要去南方了嘛，天要热了。你能不能不要这么刺刺的盯着？